今天从隔壁洗车店来了台沃尔沃，车主说刚洗完车路过一看，过的时候吱嘎一响，下车发现车歪了，打电话给4S说内部干膜需换新2条，报价3.9万，还要等7天。车主不想换新，正发愁时，洗车店老板说隔壁能修，不仅便宜高效，且维修质量和原厂没什么区别。于是车主把车开来维修了。组装与测试后就修复完成了。这样的维修，你觉得怎么收费？